朋友们好，今天是4月13号星期三，欢迎来到远见快评，我是唐晋远。在以前的节目中呢，我们曾经和朋友们有提到过，就是普京入侵乌克兰，它给整个世界的地缘政治是造成了巨大影响。而在印太区域呢，在这种冲击之中倒下的第一块这个多米诺骨牌，它就是韩国的大选了。在经历了激烈的角逐以后呢，坚定的主张说国家安全要优先于经济利益的那个尹锡悦呢，他是当选了韩国的新一任总统，使得东亚的地缘政治是产生了不小的震动。那么今天我们首先要来和大家讨论的话题呢，就是在乌克兰战争的冲击波中倒下的第二块骨牌，这个就是日本受邀加入美英澳三国那个 AUKUS 联盟的重磅消息。这个消息呢，它对印太地区的影响呢，从某种意义上说，不亚于那个德国在一夜之间重振武装。因为呢，这个它基本上也就意味着日本在重建一个正常国家的先进军事力量的道路上是直接的就升级了一个大台阶了。就在昨天，日本大报产经新闻有刊发独家的报道，这个文章呢就引述多名日本官员的消息来源说，美国、英国和澳大利亚三个国家已经非正式的要求日本加入到 AUKUS 联盟。其目的呢，主要是把日本的技术能力纳入到高超音速武器的开发和增强联盟的电子战能力。此外呢，联盟成员呢还将在网络、人工智能和量子技术等先进的技术领域与日本的技术能力来进行整合，以产生协同效应。那么在讨论为什么说这个消息非常重要之前呢，我们要先和大家来简要的说说三个背景。第一个背景呢，就是与日本是否加入 AUKUS 联盟直接相关的美国的态度。就在去年的9月22号当时这个 AUKUS 联盟刚刚签订协议后不久白宫的发言人叫做普萨基的他就曾经有明确的表示说，美国与英澳新达成的这个三边军事协定不会把日本和印度纳入。在当时，这个普萨基他还开了一个玩笑说，如果日本和印度加入了，那么 AUKUS 会变成什么呢？会变成这个 JOKUS 还是说是 JOKUS 呢？那么但是谁都没有想到的是呢，仅仅是半年过后日本加入这个 AUKUS 它就已经被提上议事日程了。而产经新闻的报道中，它的确就是这么说的，说如果说日本加入了该联盟，那么该联盟协定的名字呢，它可能就会叫做 JOKUS。那么第二个背景当然就是这个消息中最引人注目的关键词了，高超音速武器。我们都知道仅仅在1周以前的4月5号，美国军方才宣布说，于近期成功的试射了一枚使用了超燃冲压发动机技术的高超音速导弹。那么这个速度是达到了5倍音速以上，飞行高度超过了 1.9 万米，飞行距离是超过了550公里。然后呢，就在同一天 AUKUS 就立即发表了共同声明，表示说美英澳三方将深化合作，共同开发高超音速武器。仅仅1周以后，我们看到产经新闻他就放出了这个风声，说日本也被这3个国家都邀请要参加共同开发的工作了。那么这点潜台词呢，我想几乎所有人都能够看得明白了，就是所谓的共同开发云呢，它只是一个外交辞令了，对吧？技术分享它才是核心。那么第三个背景呢，就是刚才普萨基曾经提到的印度。就在前天，也就是周一呢，印度与美国在华盛顿是举行了外交和国防部长的一个2+2的对话。同一天呢，拜登和印度总理莫迪也进行了一个视频的会晤。这个是乌克兰战争爆发以来美印双方首次的最高级别的外交互动。那么就双方事后发表的联合声明来看呢，这次互动呢，它有3个看点。一个呢，就是莫迪和印度的外交部呢，虽然没有点名，但是呢，都明确的对布查大屠杀是进行了谴责，这可以说是一个有价值的表态。那么第二个看点就是双方都承诺说将会深化防卫合作，要参与彼此的防卫供应链，以促进在太空、人工智能以及网络等新领域的密切合作。大家注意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与这个 AUKUS 的这个领域呢有很多是重叠的。第三个呢，就是美国还是希望说所有的盟友及伙伴呢不要增购俄罗斯的能源，同时呢愿意帮助印度它的能源来源呢是多元化，
并且还讨论了替代俄罗斯成为印度主要的防务伙伴的可能性。那么印度的外长苏杰生呢，他就回应了一句非常微妙的话，他是这么说的，他说印度一个月向俄罗斯购买的能源可能还不到欧洲国家一个下午向俄罗斯购买的量。所以呢，了解了这3个背景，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日本受邀加入欧卡斯联盟这件事情，我们就会看到这一系列举动呢，它与乌克兰赢得战争的第1阶段胜利，就是整体的战局焦点已经脱离了基辅，转入到了第2个阶段，就是对乌东地区的攻防战，它是相辅相成、同期发生的了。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出一个初步的结论，就是如果说俄罗斯它的确是为中共充当了一把战略屏障，那么这个屏障作用的有效期它也已经基本上过去了。美国已经迅速地进行了调整，把战略重心转回了印太，而且是借着乌克兰战争的态势，几乎在一夜之间就把印太区域的军备竞赛是推高了一个级别。那么现在我们看到俄罗斯他自己就已经降低了他的战略目标了，对吧？他只是想确保吞并乌东2州这点面子工程了。很多朋友可能都看到了，说舆论现在在开始讨论这个俄乌双方呢可能在乌东会爆发一次大决战。那么这个话题我们在以后呢也会来和大家来讨论。但是无论如何，俄军在第1阶段的表现呢，它已经是让美国就看清楚了。只需要提供乌克兰足够的在经济、技术和情报方面的援助，再加上一部分哪怕是相对比较老旧的重型装备，它其实就已经足以让俄罗斯疲于应对了。好的，回到我们刚才的话题就说日本受邀加入欧卡斯，它最重要的2大领域呢，一个是高超音速武器，另外一个就是电子战的能力。那么这2个领域它有什么特殊性呢？我们用一句话把它说穿了，这2者呢，它都是中共最忌惮的进攻性武器，都是日本为了应对台海的军事部署，从防御翻转为进攻的一个标志性的动作了。关于这个高超音速导弹呢，日本自己其实是早就在研发的。在2018年的日本发布的防卫白皮书中，就提到了有13项新型武器的研发计划，其中就有提到了高速滑空弹这么一个项目。这个东西它其实就是高超音速武器的项目。事实上呢，现在的日本海上自卫队他们已经是拥有了多款性能先进的亚音速或者是超音速的反舰导弹。也就是说，它应对周边的像朝鲜包括俄罗斯的海军的威胁，其实可以说已经足够的。但是呢，这类武器呢，它如果说要应对航母，还有2栖攻击舰，还有像10000吨级的导弹驱逐舰等等新型的大型水面战舰的时候，它的突防能力可能就比较有限了。所以呢，拥有高超音速武器呢，它其实就等于拥有了对抗航母等大型战舰的一种杀手锏级别的武器。所以我们说白了，日本呢，它要是一旦拥有了高超音速武器，中共首先要考虑的问题就已经不是要如何干掉美军的航母，而是自己的航母，或者是它那个所谓最先进的0550000吨级大型驱逐舰如何不被干掉，它是得考虑这样的问题了。至于说日本的这个电子战能力呢，在这里我们想要来简单的重温一条旧闻，就是在2021年3月18号，日本的陆上自卫队呢，在九州中部的一个地方叫做熊本市，就有宣布说成立了一个专门执行电子战任务的叫做第301电子战连。那么这个消息呢，是一度让中共极为不安的。中共军报在当时就有刊发了一篇文章进行抨击，这个标题它是这么写的，说妄图突破战后体制束缚，日本电子战部队长出獠牙。大家有看到了吗？中共它为什么这么忌惮这么敏感呢？其实原因也很简单，一个呢是在电子战领域攻与防它的界限其实是非常模糊的。日本呢，它有可能从电子战这个领域作为自己突破那个和平宪法束缚的突破口。那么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日本电子战部队呢，他们是部署到了它的最南端的领土，叫做与那国岛。这个岛呢，它距离台湾海峡仅仅只有110公里的距离。
而且啊，日本现有最新的网络电子战系统，它的频谱范围呢，已经涵盖了由特高频到极高频，也就是说，它涵盖了绝大多数的军用卫星、微波通信以及雷达的工作频段，而且啊，它已经具备了主动的攻击使其失效的能力。还有啊，日本的自卫队在去年开始已经研发了，就是叫做远距电子战机以及陆地部署的对空电子战装置等等。它主要是针对着来袭的飞机，可以发出强大的电磁波呢，使它的雷达功能失效。所以大家看明白了吧？拥有了高超音速武器，它其实就是冲着要废掉中共海上最主要的进攻能力来的，而电子战呢，它是冲着废掉中共空中的导弹、战机，包括太空的进攻能力而来的。所以台海开战，我们都知道它的本质上，它就是海空军为主的一个作战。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日本它加入这个 AUKUS 联盟，它其实是具有非常强的针对性的。这个呢，是这个设想它第一层的重要意义所在。那么第二层的重要意义呢，是在于日本它要是一旦加入了 AUKUS， 它距离获得核潜艇呢，基本上就只有一步之遥了。可能有朋友还有印象，早在去年的9月啊，日本自民党有4位候选人嘛，在角逐这个总裁的位置，其实也就是新一任的首相人选的时候呢，他们就曾经激烈的辩论过，说日本是否应该考虑拥有核潜艇这个问题。当时呢是2-2，也就是说河野太郎和高市早苗这2个人呢是支持的。后来当选的首相的岸田文雄和野田圣子这2个人呢，相对比较谨慎。但是大家要注意一点啊。在这个俄乌战争爆发以后啊，尤其是普京多次的公开进行核威胁之后呢，日本现在很多的想法它已经有了巨大的改变了。我们都知道，日本战后呢，它一直是奉行不制造、不拥有、不运进核武器的无核3原则，对吧？但是这样一来，它就带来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这种攻击型核潜艇，它是否应当算作核武器呢？这种潜艇呢，它是核动力的，但是呢，它只搭载了常规的导弹和鱼雷作为武器，所以这样一来看起来，它似乎就存在一种模糊地带，对吧？这个问题其实它说起来是比较复杂了，各国的争议呢也是比较大的。但是有一点呢，我觉得基本上可以肯定，就是无论你是按照不扩散核武器条约中对什么是核武器它的概念的定义，还是说按照国际原子能机构对浓缩铀啊从低到高的级别的定义，那么包括核潜艇啊、水面核动力舰艇在内的，无论是军用还是民用的核动力船只，它的核动力呢，它的目的只是用来驱动船只航行，而且呢，在正常情况下，它只需要使用3.5%以下浓度的这种低浓度的浓缩铀。所以严格的讲呢，它其实不属于核武器的范畴。我们看到这个澳大利亚，它加入 AUKUS 联盟的初始动机，它就是想要获得攻击型的核潜艇，对吧？但是莫里森呢，他一直都坚称说，澳大利亚没有违反自己奉行的无核政策，也没有违反核不扩散条约。与此类似的例子呢，其实还有不少。比如说，早在苏联时代啊，他就曾经有多次的向尚未拥核的印度有出租过这种攻击型的核潜艇，但是呢，没有任何的国家去指责说它是违反了这个不扩散核武器条约。还有呢，韩国等等国家呢，也是一直都在谋求想要开发核动力商船，它也从来就没有被指责说这是违反了该条约。所以啊，我们从这一点上说，日本加入 AUKUS 以后，如果说他想要获得核潜艇，它其实并不是什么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毕竟日本呢，它是早就已经有了多座的核电站了，它使用的就是这种浓度在3.5%以下的低浓缩铀的技术。那么第三重意义呢，它还在于日本的加入呢，它就证明这个 AUKUS 联盟它是一个开放的联盟。日本一旦加入了，韩国它顺理成章就可能会成为下一个候选对象。再加上美国与印度和菲律宾等次一级的这种双边的盟友或者是准盟友的关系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印太版的小北约呢，它基本上就已经成型了。
我们此前曾经讨论过，就说中共呢，它是洋洋得意说这个俄罗斯替中共挡了刀、挡了雷，搞了一次新版的911，转移了美国的焦点。实际上，这是一种一厢情愿的自嗨，原因其实就在这里。事实上，我们看到美国它不但没有分多少心，反而是利用这个俄乌战争呢，把过去长期不好办的事情迅速的就给办成了。就连佩洛西都差一点去了台湾嘛，不是？你说中共的压力它是更小了呢，还是更大的呢？我觉得答案是不言自明的，对吧？好的，还有一点时间呢，我们来说一说上海封城的一些新情况。在这2天上海封城有一个最突出的焦点，就是此前很多粉红大 V 呢都尝到了铁拳的滋味了，一时间是让大众都感慨不已。比如曾经大骂武汉方方，公开的说官方的清零措施还不够严厉的上海作家叫做66的，他在上海封城一片肃杀之中呢，其实也没有能够说自己就66大顺。他因为自己75岁的母亲呢被测出来是阳性，同时还兼这个心脏病发作呢，担心被抓到方舱医院去隔离，得不到救治，从而呢在微博去公开的呼救。还有此前频频举报网友负能量的一个网红叫做杨华的，他是转眼之间呢也开始对自己的母亲买不到食物，而政府在发布会上依然宣称说这个货源充足，已经有了埋怨，或者说如他自己所说的是有了抹黑政府的言论了。而那个粉红经济学家郎咸平，他的遭遇是更令人唏嘘的。他的母亲呢患了肾衰竭，送到医院以后因为没有核酸检测报告就无法入院，在现场呢不得不紧急的做一个测试，以后居然苦苦等了4个小时没有拿到结果，那么老人呢就在这样的等待之中就去世了。除此之外还有复旦的沈毅呢诉苦说自己断粮了，还有曾经公开的声称说应该活埋那些递刀子的网友的李子阳这个人呢，他也开始声称说这什么阳性是不可怕的，自己呢也开始在给海外势力在递刀子了。最具代表性的，他其实是太平洋证券的总裁助理，同时也是网信证券有限责任公司的副总裁，叫做韦贵国的。在4月4号那天呢，这个韦贵国他都还在为官方这个清零政策背书呢。他的发帖说支持这个动态清零，大赞将来带弯弯回家，是意思就是说武统台湾的时候，全民战争动员也不过是如此了，并且断定到那个时候回头看，现在的这种困难和成本它是最低的。结果呢，没想到几天之后，他就因为突发脑溢血，身边的女儿呢联系不到医院救治，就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爹死在家中，成为这个最低成本之一了。当然呢，我想大家呢应该都是希望这个66也好，或者说是杨华这些人他们的亲人呢最终都能够得到救助。毕竟呢，靠吃人血馒头过活的这些五毛粉红，他虽然可恶，但是他们的亲人是理应得到其应得到的人道救助，对吧？只是呢，我们从这些粉红名人他的遭遇中呢可以看到，其实他们这一类人呢是非常有代表性的。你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些人他们无论是否在体制内，他们都已经在心目中做了一个自我定位，他把自我定位成自己是姓赵的，是党的自己人，他们笃信赵家的铁拳永远不会落到自己的头上，所以他们才会那么肆无忌惮的去践踏，甚至去撕咬那些敢于说出自己的受害经历，或者是敢于为赵家的受害者发声的那些人。这个就使我想到了另外一条非常受关注的新闻，就是这2天呢，上海浦东有一段19分钟的录音呢，在微博是疯传。这个录音中呢，它就显示这个执法人员登门了，就宣布说我们收到了通知，这个吕主任你们一家都是阳性，必须要带走到方舱医院去隔离。然后这个吕主任呢就反复的申辩，说自己拿到医院的检测报告是阴性的，当初呢说是阳性是因为医院搞错了，结果现在已经纠正过来了，自己手里就有和医院沟通的这个录音作为证据等等。但是呢，对方是根本就不听的，只是不断的重复说自己接到的命令就是把你们一家人带走，其他一概不管。
这个吕主人一家，如果说你们要不服气，你们可以到了方舱医院，你再去进行投诉。结果呢，这个吕主人呢就当场崩溃了，大喊说：“政府就是这样子的吗？党就是这样子的吗？那我是不是要拿个刀死在你的面前，你还要拿着尸体都要去呢？”当然，这个最后的结果呢，它一点都不令人意外，对吧？这个录音的吕主人一家呢，仍然是不得不收拾行李，最后还是被带走。在这个此前，就是西安封城的那段时间，我在节目中就和朋友们有讨论过了，就是为了所谓的社会面清零，而对某个特定的人群去进行强制性的大规模监禁关押，它实际上呢，它就是打开了纳粹对犹太群体实施社会面清零的那个潘多拉盒子了。这种模式它有一个根本的特点，就是政府呢随时可以以国家安全或者是公共安全的名义，或者是剥夺特定人群的合法权利，或者是强行的送你自己都不知道是哪里的地方去进行关押，而且全过程呢是不需要任何的司法程序的。郎咸平门的遭遇呢，它就是属于前者了。这个录音中的这一家人，他就是属于后者了。他们有一个最大的共同点，就是他们都拥有一个像当年犹太人那样的一个大卫星的身份标记，只不过呢，现在是在手机呈现的，就是黄码或者是红码。你只要有这个标记，你瞬间就会变成社会的公敌，或者说你瞬间就被划了一个成分了。你不再是党的自己人了，你甚至不再是可以团结的对象了，而是变成了像类似于右派呀、什么黑五类那样的需要被打击、需要被改造的对象了。中共的这个健康码系统啊，它其实和西方左派一度想搞起来那个疫苗护照，它的本质上都是搞身份政治。只不过呢，西方的这个疫苗护照呢，它基本上是昙花一现，而中共的这种封城清零呢，它将是要长期存在的而已啦。尤其这份录音，我们看到它暴露出来的信息是更为可怕的，因为这个录音显示出来，它是典型的秘密警察抓捕的一个模式。也就是说，无论你拿出了多少证据证明自己符合不被带走的标准，都是毫无意义的。只要上面一个电话，你的全家人就可以随时消失在黑夜中，谁都不会知道你们去了哪里，经历了什么，以及最终是否还能活着回来。你究竟最终是死于疾病了呢，还是死于其他什么原因呢？所有这一切都不会有任何人知道的。在这个西安封城的时候这些大白上门来抓人呢，他最起码他还要凭借一个检测报告，对吧？但是我们看到到了仅仅是3个月以后的上海，这个检测报告都是无效的了。党说你是阳性，你就是阳性，就一句话就定了。这个进化的速度它有多快，其实让人想想你都会觉得毛骨悚然。所以对那些自以为替党说话、为党站台的人来说，你不要以为自己被贴了一个红色大 V 的标签，你就认定自己的成分是很好的了。中共划分成分的标准，它从来就没有一个定准的。历次政治运动中今天你以为自己的成分好，你去批斗别人、去整别人的，明天你可能成分就变坏了，然后你又被别人批斗、被别人整治的例子，简直可以说是数不胜数的。如果说还有不相信的朋友你就可以去问问你家里的老人，他们会告诉你我都讲不出来的很多血腥而又残酷的真实的故事。好的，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了，谢谢各位的观看和收听，我们下次再见。